画面上一格格的停车架就是停管处首创全国进行示范的智慧机车架，除了提供设备开单服务，透过北市好停车 APP 还能够侦测机车格的使用情形。然后我们这次的计划其实是希望说我们可以借由机车架这个装置能够来提供智慧的开单，然后并提供给市民及时的格位的资讯，让日后市民在查找机车的剩余格位的时候会比较便利。然后我们现场的部分其实也有提供了悠游卡，然后如果利用 APP 的部分，我们可以提供悠游付的缴费的管道。另外如果说民众现场有任何的问题的话，我们在示范的前一个月都有派专人在现场解说导览。民众只要下载 Parky App 注册成为会员以及绑定车号后，用手机扫描智慧机车架上的 QR Code， 以手机线上支付或到现场缴费机使用悠游卡解锁取车，示范期间还可享有75折的停车优惠。停车入格的时候，我们只要停入10秒之后，它其实会自动的上锁。然后我们在取车的当日的时候，我们可以利用两个支付的管道，第一个是我们现场其实有那个多媒体的缴费机，然后我们可以再输入我们的车架的编号，然后跟车牌的号码，然后还有你的手机号码的部分，这时候就会发送一组线上的 OTP 验证码，然后输入验证码之后，你就会看到你的停车的资讯，然后接下来你就可以使用悠游卡来缴费，缴费完成之后，我们提供5分钟的缓冲时间，然后民众就可以取车离开。示范计划从5月17号到11月16号为止，停管处希望透过示范收集民众对智慧机车架的反应，未来将作为推动路边机车格位智慧化的参考。记者林习惠台北报道。